5月7日晚上，某网友发微博称，郑爽下午在自创的 APP 上用小号大骂古力娜扎，事后他用大号征小爽承认自己刚登错号了，这骂人的画风太可怕了，一个名为郑爽的胸罩骂古力娜扎，古力娜扎这个新疆婊子还真的是贱，裴睿出演择天记六部剧捧条狗都能火了，郑爽的胸罩是谁？后来有网友扒光了这些聊天记录，终于找到了郑爽的胸罩真实身份，原来这个是郑爽本人的小号，他自己都在聊天时承认了，郑爽用大号征小爽吐槽说，完了，跑错号了，我承认郑爽的胸罩是我。不知道郑爽和古力娜扎有什么仇，骂得那么难听，有什么话可以公开说，没胆量却在人家背后说三道四。但是也有郑爽的粉丝解释道，这肯定不是郑爽骂的，因为郑爽承认小号日期在前，骂人日期在后，可能是有人使用重复的名字来陷害郑爽，大家怎么看？